构的。就是说今天因为咱们就是讲的这个是属于艺术类的东西，艺术本身就是虚构的，它不是什么真实的，它并不是社会中真实发生的事情。但是呢，艺术也很重要，因为它即便它是虚构的，它其实反映了人的真实的情感。所以说，有时候你透过这种虚构，反而可以更加能够深刻的看到人世中的一些喜怒哀乐。然后今天我讲的是这个西方古典音乐。首先要说就是这个音乐传统，世界上很多音乐传统，中国有中国的这个音乐传统，古琴啊、笙啊、箫啊等等。然后印度有他们的音乐传统，然后在埃及也有他们自己的传统。今天我们讲的是西方的音乐传统。西方的音乐传统，我们现在说古典音乐这个词的话，我先大体把西方的整个，对，我开始之前，我先问一下大家，就是大家经常来听古典音乐，我想必大家都是对古典音乐有一定兴趣爱好，有一定了解。大家在开始之前有没有想问的什么问题？就是咱们最好能够带着问题，然后一边听我说，然后一边大家分享。多不算多不算古，这是非常好的问题，这是涉及到古典音乐定义的问题，就是什么算古典音乐，什么不算古典音乐，为什么那些算，为什么那些不算，这是很好的问题。还有没有什么问题大家想问的？咱们去欣赏后面这个怎么去欣赏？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问题。这个问题是其实最难回答，因为这个需要很多技术性的这个知识。我今天在下半场会给大家简单介绍一些欣赏古典音乐的一些技巧。然后，好，这是很好的问题。还有没有什么别的问题？不同时期古典音乐的有哪些特点？怎么去划分这个区分？这个问题也是非常非常好的一个问题，因为古典音乐我们一般现在意义上说的古典音乐其实是涵盖了500年的历史，它是500年，它肯定它是有很大的变化。如果说像如果让贝多芬穿越到古典音乐早期，它肯定会非常不适应。同样道理，如果让他穿越到现代，他也会特别不适应。就是说，这个古典音乐的风格，包括不同时期的作曲家，他们都有自己的特点，包括他们自己也会有自己一些争论，包括一些互相同行之间的一些评论呀、贬低呀等等，赞赏都有，这都是很有意思的。你还有什么问题吗？好，那我就你能讲一讲，最后讲一讲你是对他怎么开始产生兴趣的，然后你的兴趣是怎么升华的？这个问题其实很好，这个让我想起来，这个我以前去很多那个教会，就是说大家是怎么信的，这个信的主张我不信了，我就是说这就是你就是因为我们都知道古典音乐肯定是一个很好的东西，例如跟这个诗词歌赋一样都是很好的，只是可能很多人觉得它跟我之间没有很 personal 的关系，它是一个跟我相比来说是一个很遥远的一个让我高看的东西，并不是我身边的东西。就是我是怎么跟古典乐相接触，这个一会儿我也会讲。我还有一个问题，你觉得中国人这个听古典音乐会有文化上的 gap 吗？因为比如说我如果听民族音乐，包括像什么二泉映月啊，包括像什么一些民歌啊，什么浏阳河这种我都能有共鸣，我感觉得到一些情感上的共通之处。但是这种古典音乐有的时候就不那么对于中国人的这种文化来说不那么容易有共鸣。您说的这个其实涉及到一个熟不熟悉的问题，就是说西方古典音乐对于中国人来说肯定乍一听会不是很习惯，因为它涉及到乐器、它的乐理、它的真正背后的想法都可能跟中国人一般接触东西不太一样。那就是说，这个并不是说中国人不能欣赏，只不过说就是需要进一步的去学习，进一步的去提高自己的欣赏技能。就好比说，西方人如果会说中文，他可能乍一听京剧、听昆曲，他也会比较不是很习惯。但如果他习惯之后，他了解这个曲目的这种其中技术特点之后，他就能够去慢慢去欣赏。所以说，古典音乐对中国人欣赏，它是一个过程，就是需要，因为大家不像可能像西方这边从小都会有，最起码是耳濡目染的这种感觉。中国人的话可能缺少这种先天的这种培养，所以说后天可能需要更多的去接触，然后才可以对这个艺术东西更加熟悉一些。好，那我就先。所以你今天主要是西方是吧？西方今天是西方古典音乐。那就是古典是不是只是限于西方？在其他地方，比如说那个世界其他地方？您这个问题其实是非常好，一会儿我会讲到，在19世纪末期有那个民族乐派，
他们其实就是西方古典音乐向全世界的一种扩张。像中国在20世纪有一个非常有名的作曲家是马思聪，他是写了很多这个，他也算是中国民族乐派的一个代表人物。就是说，他这个艺术种类，它固然是源于西方，可是它也是向全世界扩散，而且到世界各地都会有自己的这个特色。像中国古典音乐究竟是一种形式，还是跟时间段有关？所以我看到你有写现代古典音乐，所以现代人是否还能创作出古典音乐？这个问题也是，其实是特别关键的一个问题。就是像我们现在说古典音乐这个词，这个词其实是直到19世纪才出现。就是说，即便说古典音乐可以追随到17世纪甚至16世纪文艺复兴时期，但是这种划分其实是一个比较近现代的一个划分。当代也是。当代的话，的确还是有创作古典音乐，但是我是上网看的话，一些人他们是把这个古典音乐，他们叫做这个 common practice era， 就是说他们说是一般定义是1600年到1900年算是典型的古典音乐，然后现在算是现当代。其实我个人是想把它们融合在一块，因为我并不觉得他们这个两之间有什么本质上的区别。现在当代古典音乐其实对过去的一种继承和发展，他们之间并没有什么隔阂，并没有什么特别不一样的地方。好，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好，然后我就开始讲这个，先说分期。西方古典音乐，当然了，我们现在说这个，我就列出的是巴洛克时期开始。其实西方最早的时候是古希腊罗马时期的音乐，那时候音乐基本上已经失传了。就是现在考古的话，肯定是发出了很多曲谱，很多通过研究也知道当时的人是怎么演奏、怎么唱，包括也有很多爱好者去模仿，甚至想去复苏，就是想去重新去演古希腊罗马的音乐。但是我个人觉得，对于一个失传的艺术种类的话，这样去做其实更多是有考古学意或者是历史学意义，而不是说欣赏的价值。就它是从音乐史上说是很有价值的，但是从欣赏来说，可能因为我们已经不知道他们当时是怎么演奏，他们当时是什么样的文化风俗，所以说对于我们来说，那个时候已经太远了。如果说现在我们说的古典音乐，最早可以追溯到这个中世纪，就是中世纪从6世纪到14、15世纪的时候。这个时候是西方音乐的一个奠基时期。这个时候的音乐其实跟我们现在理解的古典音乐很大不同。那个时候调性还没有确认，而且那个时候记谱方法，像现在我们知道是五线谱记谱，那个时候的话还没有这种记谱方法，那个时候都是更原始，有自己的一套的习俗。但是那个时候的话，相当于是给现在的古典音乐奠了基础。这个基础就是复调。我们知道中国的音乐其实跟西方的音乐相比的话，是有一个在基础上是有一个差距。就西方音乐它有一个是复调，一个是和声，这两个是它的关键。而中国的音乐一直都没有发展出这两个技术来，这是一个很让人遗憾的缺陷。西方的复调是从9世纪在教堂音乐中开始出现，然后和声出现的更晚一些，和声要比复调晚。复调其实概念比较简单，就是2个不同的旋律同时演奏。因为我们一般认为演奏音乐的话，一个旋律，然后我们一般认为的话，是演奏音乐的话是一般都是一条旋律，但是复调的话，它是可以2条甚至更多的旋律并行的一起演奏。这个是西方的音乐的一大特色，这个是别的文明都没有发展出的这种技术。然后我请教一下，这个合奏如果复调和这种不同乐器之间的合奏不是一回事吧？因为好像中国古代有这种合奏也是有，但是这些合奏他们都是用一个声调一个旋律在演奏，顶多是差了8度，并没有发展出真正的和声和真正的复调出来。然后刚才说的是中世纪时期，中世纪还是太早。然后其实再往下说就是文艺复兴，文艺复兴基本上是15世纪到17世纪之间。这段时间文艺复兴时期是意大利他们整体艺术都是在领先的，包括古典音乐。我们一般现在都是说这个西方古典音乐传统都是德奥传统，那其实最早是从意大利出现，是意大利的文艺复兴。那个时候相当于是给现在的古典音乐奠了很多基础。我们现在知道很多乐器，比如说小提琴啊，比如说这个钢琴，最早的羽键琴等等，都是从文艺复兴时期的意大利开始有自己的源头。文艺复兴时期，现在的话，这个学术界管他们叫做 early music， 就是早期音乐。
可以算是当代，就可以算是我们古典音乐划分中，也可以算是之外，因为那个算是研究比较少。像我们现在说这个早期的音乐、文艺复兴音乐等等，目前学术界对他们都已经比较了解，但是在历史上，直到19世纪、20世纪，人们才开始真正去研究、发掘文艺复兴时期的音乐。所以说，它这个其实虽说出现很早，但是它其实成为一种学术、成为一种学问，人去研究，当代人来说，其实是一个比较靠近的这件事情。然后文艺复兴之后，然后就到了巴洛克时期，这个就是我们一般来说比较典型的古典音乐划分。这个是我们目前的划分，就是主要是三大时期，一个是巴洛克，一个是古典主义，一个是浪漫主义。巴洛克时期基本上就是1600年，从路易14差不多那个时候开始，然后一直到1750年左右，然后古典主义时期比较短，古典主义时期的话，基本上应该就是50到70年，基本上是从1750年到1820年之间就已经算是之后就结束。然后浪漫主义是从1820年可以说一直到1910年左右。然后这种分期的话，我还需要说一下，就是我们现在说古典音乐典型的是这3个分期，它其实还涉及到，因为西方它还有这个民俗音乐和这个古典音乐的区别。就是说，从很早时期，从文艺复兴起，像我们现在说的这个古典音乐这个词，其实跟当时的这个 folk music， 就是民间音乐，其实就已经开始分开了。民间音乐的话，更多的是简单的旋律，就是单旋律，没有什么复调，或者是更多的舞曲什么的。然后作曲，当然了，这期间也会有这个怎么说来着，就是互相借鉴。很多著名的作曲家也会根据这个民俗的传统写很多舞曲，而很多作曲家也会从一些民俗的旋律中提炼出一些经典的旋律，然后进行变奏啊，创作复调啊等等。在这里我先放一段旋律，这是一个很早的一个旋律。Alas, my love, do me wrong to cast away all his courtesy, and I have loved you so long, delighting in your company. Princess was all my joy. 刚才那一段音乐是大家可能有没有人听过这段音乐？听过，这段是比较有名的 Green Sleeves。目前这个歌词这个版本是19世纪的版本，但是最早的这个旋律源自于16世纪，它是在16世纪的一个民间音乐。那个就是后来也是19世纪当时的人记录，然后19世纪重新挖掘出来，然后就挖掘西方自己的传统。这种音乐一般的话我们就不算作古典音乐范围内，因为它算是民间的这种音乐，它并没有经过古典音乐的这种技法的提炼。我再放一段旋律。它的名字是叫 La Folia， 它是可以说是目前是认为是西方音乐史上最早的一段旋律，是一直传承到现在不停的最早一段旋律。这个旋律是15世纪的旋律，然后在巴洛克时期，这个旋律非常有名，它是被无数的这个作曲家改编，然后进行写变奏曲啊等等。我刚才放的这一段是克莱利他的这个小提琴奏鸣曲的第一部分变奏，我可以放下后面的一部分变奏。
巴洛克音乐。它这就是我通过这个例子想表明，就是说，民间音乐和古典音乐之间的区分就是，民间的旋律本身并不能算作古典音乐，但是它这些旋律经过作曲家们进行提炼、进行创作、进行改编、进行变奏之后，就可以变成了古典音乐的一部分。我再举一个莫扎特的例子，这个大家可能都听过。这个是大家都知道小星星变奏曲，这个很多人说是莫扎特写的，其实并不对，这个旋律很早很早就出现，只不过莫扎特把这个旋律改编成了一段变奏曲。他变奏之后，其中有一段是这个样子。古典音乐是从民间吸取这种旋律，然后在这种旋律进行改编，成为古典音乐的一部分。然后刚才我们最开始放的那个老托利是巴洛克时期音乐，然后莫扎特那个是古典主义时期的音乐。现在我们要说一下，就是这个分期本身的历史。就是说到这个古典音乐，我们一般都是认为我们现在都是在听死人的音乐，就听好几百年前人的音乐。这个其实传统也是一个很新的传统。在过去，在文艺复兴时期，人们都是听当时人的音乐，就是人死了之后，人就不会再听他的音乐，因为觉得就没有意思，就过去了。巴洛克时期同样也如此，就是巴赫死后，他的音乐基本上也就停止了；亨德尔死后，他的音乐基本上也停止了；维瓦尔第死后，他都是很落魄，然后音乐也没有人听。然后甚至到莫扎特也是，莫扎特死去之后，到古典主义时期，然后人们都是去演奏新的音乐，演奏当代人的，就当时当代人的音乐，而不是去演奏之前人的音乐，人们是不断去探索新的作品。直到19世纪到贝多芬之后，然后门德尔松他们开始去挖掘之前的音乐，才开始真正的有这种古乐，就是现在我们说巴洛克这种音乐复兴，人们开始去挖掘巴赫，去演奏过去的人的音乐，这样的话才开始真正有了古典音乐这个概念。像我们目前这个巴洛克这个词其实是19世纪的一个词，古典主义这个区分也是19世纪的概念。就是那个时候，19世纪人们真正对这个音乐开始有了这种分化时间的那种想法。更早的时候，人们并没有把这种音乐划分别类，划分成某一个时区这个区间。就像如果你要是问巴赫，他肯定不知道自己是巴洛克的人；然后你要是问莫扎特，他也不知道自己是古典主义的人。这都是后人划分的。这种划分，目前学术界基本上都是按照这种规律来划分，但是也有不同意见，就是说，因为像巴洛克，它150年，它的变化很大，早期的巴洛克跟晚期巴洛克其实区别已经很明显了。至于说到古典主义，从古典主义到浪漫主义，它其实是一个不断演变的过程。古典主义早期的海顿交响曲，它早期交响曲也是不一样的，它是一个不断演变、不断变化的流程。只不过后人为了方便，将它们划分成了3个阶段。现在我就是介绍一下古典音乐史中一些比较有名的人物。首先是巴赫，巴赫生辰，巴赫是1685年出生，1750年去世。这个其实已经在巴洛克时期算后期的，因为之前我提到巴洛克其实音乐从1600年开始就开始算，当时有更早的音乐家，例如吕利啊等等，法国的作曲家等等都有很多。但是巴赫在其中算是集大成者。巴赫不仅仅是在巴洛克音乐中算是集大成，他也算是整个古典音乐中都算是集大成者。几乎各种古典音乐的评论，就是投票，不论是针对专业人士还是针对这个普通爱好者，都会把巴赫评为第1名。他的音乐非常非常跟后人不一样。我先放一段。
问题。这个其实是巴洛克时期非常非常有名的一段旋律，这是巴赫的第3管弦组曲第2乐章。巴赫被人评价，人们说他的音乐是近乎通向上帝、通向神。他的音乐其实已经不仅仅是人间的喜乐了，他其实已经跟感觉上他已经是升华，他是有一种很高很高的境界。这个东西不太好形容，他的音乐只有听了之后才能够真正感觉到。有评论曾经说过说，如果天使们是在歌唱上帝的时候，他们会演奏巴赫，但是他们如果自己玩的时候，他们会演奏这个莫扎特。就是说，巴赫其实是一个更加神圣、更加高尚、更加是有精神境界的一种作品。他代表作有波兰兹堡协奏曲、哥德堡变奏曲、马舍兰曲等等，还有他最著名的这个12平均律，他算是西方中算是创建了这个12平均律律法的人。我们说到律法，这个大家其实听过，但是可能不是非常了解，就是我们平时说的什么 A 大调啊、什么 C 小调啊等等。这个东西基本上是到了巴洛克时期才定下来，然后到了12平均律之后，到至今虽说也有些变化，不过变化不大。我们现在基本上我们的听音乐的习惯都是根据这个12平均律来确定的。巴赫之后，这也是亨德尔。亨德尔几乎他跟巴赫是同一年生的人。巴赫是德国人，他是在德国然后工作，然后作曲创作。亨德尔的话，他是去过英国，他去了英国，然后我放一段他的一个忘什么。当时巴洛克时期，宗教音乐是占很大比重，当然之后也会有古典主义时期也会有宗教音乐，浪漫主义也有，只不过巴洛克时期那个时候更加明显一些。那还有别的音乐，包括皇家焰火呀、市场音乐等等。我有个问题，就是他们俩他们同一个时代，而且都是那么接触的，都是这个人亨德尔其实蛮有名的。一般我们现在说的话，巴洛克时期如果说最有名的3个人，当然巴赫肯定是大家都知道亨德尔呀、维瓦尔第呀，然后斯卡拉蒂呀，然后像现在也是泰勒曼啊等等，包括还有谁来着？反正同时代的人很多，但是亨德尔算是除了巴赫之外，也算是非常非常有名、非常非常地位很高的一位。好，再往后是维瓦尔第。维瓦尔第是意大利人。这个是4季春的第1乐章，这个大家可能都听过。所以说我之前放了3段旋律，其实大家可能虽说可能对这些人他们名字或者他们生活、他们的生辰不是很了解，但是这些旋律大家其实都是耳熟能详，因为古典音乐它其实已经渗透了我们生活中的各个部分。维瓦尔第他写了大量的这个协奏曲，然后刚才就是小提琴协奏曲。协奏曲的话是从巴洛克时期开始真正发扬光大的这种曲式。协奏曲主要是一种乐曲和整个乐队之间互相对话，互相就是可能小提琴拉一句，然后乐队那边也回应等等。它是就是一个乐器和整个乐队的对话。
巴洛克时期还有一种叫做大协奏曲，是一个小乐，是几个乐器组成一个小团，跟一个更大的一个乐器团，然后进行对话，那个是它的大协奏曲。我可以再放一下，大家可以注意这个小提琴跟后面乐队之间的关系。目前是合奏，目前还是合奏。目前都还是合奏，还没有开始。这是小提琴，还是自己。它就是他们是小提琴和乐队之间不断的，有的时候在一起，有的时候是分开互相演奏进行对话。就是你介绍时能不能顺便比如把英文它那词，比如说像那个是 concerto 啊，对 concerto 是这个就是协奏曲的这个词。好，谢谢。然后大协奏曲是 grosso concerto， 是大协奏曲的意思。然后巴洛克时期，大家注意，其实巴洛克时期这3位都是在巴洛克晚期的人物，因为同样就是巴洛克本身是古典音乐奠基的时候，在现在我们都说巴洛克艺术有很高的价值，但是在很长一段时间，像我是19世纪的前半期，包括18世纪的后半期，巴洛克的音乐其实已经是被人遗忘的音乐。现在的话，我们重新挖掘，然后当然他们是作为巴洛克晚期的人，自然是相当于是集大成的人，然后继承了前人的各种技术啊，然后发挥出最好。然后是海顿，大家可以注意，海顿的生辰马上就比他们那3位都要靠后了。海顿是人们认为是古典主义音乐的创始人。古典主义这个词也是19世纪之后才出现。当时海顿他并不知道自己是这个古典主义的创始人，他只是说我是按照我自己的理解去演奏音乐而已。音乐本身就在不断发展，巴赫跟前人不一样，海顿跟巴赫他也不一样，只是后人归纳这个意思。这其中的话一些区别是什么？巴洛克时期复调非常多。复调的话，就是我之前说，多种旋律，互相同时演奏，而到了海顿之后，开始慢慢转向一条旋律，然后配上和声，这个是古典主义音乐的一个特征。我现在放一段海顿的音乐。告别交响曲，这个交响曲的话，大家听的话有一个很大特色，它是大家可能感觉这个情绪非常浓郁，非常激昂，或者说甚至很有这种战斗的感觉。它这个是升 F 小调的作品，小调作品当时是比较少见。大家如果注意它的生辰1732到1809，这个时候在西方，在德法正好是启蒙运动时期。当时在德国的时候，启蒙运动的话传播是导致了当时狂飙运动，叫狂飙突进运动。海顿当时是深受这个思潮的影响，他在50、60就是18世纪50年代创作音乐的时候，他会开始使用很多小调，然后来表达这种跟前人，因为前人我们听的很多乐队大调是很光明、很正能量的音乐，可以说是。但是的话，从古典乐开始。然后人们开始逐渐的去发展、去探索自己的情感，愿意去表达自己的一些情感。刚才我们听到这个是交响曲，交响曲的话是可以说是海顿一手发扬光大的。在之前巴赫他们并没有交响曲。交响曲的话，这个我们现在说交响曲，它其实就是，我们知道巴赫时期它是有组曲，组曲就是很多不同的乐曲形式组成一个组曲，然后一起演奏。交响曲它是由4个乐章构成，你也可以理解成交响曲它也是自己的一套组曲，它是有自己的规律。第一乐章是典型的奏鸣曲式，奏鸣曲式的话也是古典主义的代表这的一个发明之一。然后第二乐章一般是一个慢板，
第3乐章一般是一个小步舞曲，第4乐章一般是一个快的奏鸣曲式，这是他们交响曲的一个自己固定的特征。还有值得一提的就是刚才我放了这一段海顿的告别交响曲，它为什么叫告别？因为这其实也是反映了当时作曲家跟他们的雇主之间的关系。这个我之前没有提，就是最早的时候巴洛克时期，巴赫、亨德尔等，他们其实都相当于是贵族的仆人。他们是受雇于贵族，他们是吃住在贵族的家里面，然后为贵族们写音乐，然后或者是为教堂等等指挥啊，然后创作啊等等。到了海顿时期，因为启蒙运动开始出现，人们的这种独立的思想和这种人的尊严、人的精神开始逐渐觉醒。然后当时是贵族在一个度假的地方，然后待的时间太久，然后乐手们想去回家，但是又不敢提。于是呢，就让当时德国当中的海顿去说，海顿就很巧妙的在这首乐曲中第4乐章，他设计的是让乐手们不断的离开，然后最后只有2个小提琴在那边拉，然后相当于是以一种很委婉的角度去提醒这个他的雇主，他的这个贵族，就是说该走了，然后待时间太长，玩够了。这个问题是海顿，他到了晚年，其实他已经是比较商业化了，就是说他是1809年去世，这个时候已经法国大革命之后20年几乎，他当时是在伦敦、在巴黎等等都是有过巡演，都是有过很多商业演出，这也是体现了这个音乐的这种社会，是作家社会地位的变化。之前是仆人，之后逐渐转成自己可以自食其力，然后自己通过教徒弟啊，通过作曲啊，然后演奏啊去谋生。有一个问题，你刚才提到了这个海顿这个创立的这个交响曲这种形式，但是随着时代的变迁，像什么协奏曲和交响曲，它们是不是有相互的起伏呢？比如说像今天我们好像看到，至少我 personal experience， 我看到好多交响曲好像成为主流，但是像其他的这种就好像没有那么的 popular。对，这个的确是，这个一会儿我会再重新就是分析各个时期的曲式和这个流行的曲式后，我会提到，交响曲的确是一个到后来是一个非常流行的曲式，因为它给了作曲家充分的表现空间。因为像协奏曲啊等等，他们都是毕竟是有一定束缚，就是协奏曲必须是有小提琴，或者是有钢琴，或者是有一个独奏乐器跟乐队相重合。这种情况一般都是为了凸显这位独奏者的技术也好，或者说因为作曲家跟这个独奏者是好朋友之间有关系也好，会有这种作品。真正当然像歌剧什么的，更是要照顾这个大众的口味。真正作曲家能够自己完全控制，自己去掌握自己的题材，其实交响曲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题材。所以说到后期，随着这个作曲家们自我意识更加强，然后想去通过音乐去表达自己的内心情感，表达自己的想法，就会更多去用交响曲中曲式去进行表达。甚至到了后来，到19世纪到20世纪早期，我们说后浪漫主义时期，几乎那个时候人们都是在写交响曲了。像我们知道马勒和这个布鲁克纳，他们都是后浪漫主义代表人物，他们都是几乎只写交响曲，不写任何别的东西。好，再往后我们说到莫扎特。莫扎特是继巴赫之后古典音乐上又是最杰出的人物之一。就是说，如果一般要是评价的话，前3都是巴赫、莫扎特和贝多芬，这3个几乎是总是在前3。当然之后，勃拉姆斯一般是第4或者什么，或者有时候也会到前3，然后再往后之后就不好说。莫扎特他是典型的古典主义时期，甚至我自己记的时候，我就是典型就把莫扎特当成这个古典主义时期的划分，他之前就是巴洛克，他之后就浪漫主义，因为他其实是古典主义最典型的人物。像我之前说，古典主义时间并不长，古典主义时期其实真正说是古典主义，其实就2个人，就是海顿和莫扎特。贝多芬算半个，他前期算古典主义，后期算是浪漫主义。然后莫扎特的话，他是充分把这个古典主义的风格发扬光大。当然，他本身写复调写的也很好，只不过他是写了很多很好的和声，很多包括很多很快手的作品。这个就放一下。
常著名的小夜曲，这也是典型的古典主义风格。刚才咱们放这段音乐，它也是典型的奏鸣曲式的风格。其实我这里挑选的这些曲目，大家可能或多或少都听过，因为都是一些很快整口、很流行的这个旋律。但是其实对于古典音乐来说，旋律并不是最重要。就是当然对于入门而言，旋律大家可能都是喜欢通过好听的旋律来入门。但是真正能够最深刻表现很多古典音乐的一些最高层面或者精神最高境界的东西，其实并不是靠旋律的，其实更多的是靠很多和声啊，靠很多复调啊，靠很多复杂的曲式啊等等。所以说，像现在我挑出的这些曲目，并不是他们最优秀的作品，只不过是他们最通俗、人们都是很广泛知道的作品。值得一提的是，莫扎特他是跟他的贵族这个庇护人是彻底的决裂了。他是到了晚年，他是自己是，当然是他贵族死了，当然不管他，但是就是他晚年的话，他最后其实几乎就是完全是靠自己在进行商演和进行做那个自己养活自己。然后他晚年的时候写了很多歌剧啊，然后包括跟很多这个剧本创作者，然后跟当时的新兴的中产阶级听众啊，都是有很好的关系。再然后就是我们这个古典音乐又一位巨匠贝多芬。我之前说贝多芬之前，人们其实都是不太听已故的人的音乐。就是贝多芬之后，因为贝多芬写的太好了，就是人们就是说贝多芬去世之后，我们还是要听他的音乐，然后开始慢慢去挖掘这个已故的人。贝多芬算是古典音乐的集大成者之一。像现在我们说这个古典音乐，我们都知道巴赫、知道莫扎特等等，但是如果你去问一个19世纪的人，19世纪中期1850年或者1870年的人，他们可能只知道贝多芬，他们不知道对巴赫不是很了解，对莫扎特也不是很了解。那个时候是可以说，贝多芬之后这100年，他一直都是古典音乐最顶尖，就他是这个古典音乐整个的代表人物。这种评论并不算过于，因为他的确他是很多音乐很难让人超过，很多后人写的音乐，我现在听跟贝多芬一比，还是觉得贝多芬他的思想境界，他的这种情感，他是既有很细腻的地方，又有很幽默、很诙谐的地方，又有极为深刻的地方，又有极为狂暴的地方。他的作品风格非常多，所以他的这个我们没法简要的概述他是什么样的风格。放一段大家都知道的。这个我不想给大家留下错误印象，就是贝多芬他其实是非常多面的一个人物。我们现在经常一提，就是他好像都是命运呀，他的这个耳朵，这个听见音乐呀，包括他最后写的这个第5交响曲啊等等，他其实他生活很多面。他在创作第5交响曲的同时期，还创作第4交响曲，那就是一部非常欢快、非常愉悦、非常轻松的一部作品。所以说，我们在衡量艺术家的时候，很难就通过他的作品去推断他当时什么样心境，他当时是什么样生活情况。他人肯定是要比他的作品更加伟大，然后我们通过他的作品不断的去完善的去了解他这个人是什么样的。贝多芬他也是跟早期跟他的这个贵族庇护人决裂，他后来也是进行自己的带学生也好，然后自己去演出挣钱也好。他之后就是有风气，因为当时大家看这个时间，他是1827年去世，那个时候法国大革命已经过去了很久，然后欧洲的这种封建体制已经开始被严重动摇了。所以说之后的这个艺术家们，而且当时新兴这个资产阶级，他们已经开始中产阶级，他们不断的扩大，所以说这个市民对音乐的需求也是在不断提高，所以说他们也能够通过市场去养活自己。但是这个时候需要注意，就是之前像我们说莫扎特呀、海顿等等，
那个时候其实民俗音乐跟这个古典音乐的之间的分离并没有那么严重。那个时候，古典音乐的整个门槛并不是很高，像莫扎特，你们可能很多学乐器的朋友知道，他的作品并不是很难演奏，就是可能说学过6个月、1年，基本上就可以弹下来，他的钢琴啊等等。但是，到了贝多芬之后，想弹贝多芬的这个钢琴奏鸣曲，包括他之后的人，就已经非常困难了，就是需要专门的专业训练才可以。这也是导致了民间的音乐跟当时的这个古典音乐开始进行分离，更严重的分离。刚才那个就是刚才理想问到一个问题，就是说交响曲现在就是逐渐变成一个最重要的一个题材，那么就是说是否也是很大原因是因为贝多芬就是特别认真的看待交响曲这个形式。贝多芬当然他的交响曲。他的9部交响曲其实每一部都可以说是精品，但是他其中最精品的，你都知道他的第9啊、第5啊、第7啊、第3啊等等，他第4、第8就也很好。贝多芬是因为像我们知道海顿他这一生创作了100多首交响曲，他那个时候刚刚是创立这个曲式，就跟可能一个先学诗词这个格律的人去填词一样，他可能去填很多，然后看起来都还不错，只不过没有什么特别精华，没有什么值得特别后世保留的。莫扎特他写了40多部交响曲，但是莫扎特的话，他的最大的成就也不是交响曲，他的最大成就是他的歌剧啊、他的钢琴协奏曲等等。到了贝多芬之后，他的交响曲算是他最大的成就之一。这也是我之前说，因为交响曲给了这个作曲家很大的这个发挥空间，让他们可以去尽情的去展示自己的想法。当然，贝多芬其实他到晚期，他最重要的作品其实他的这个弦乐四重奏。因为弦乐四重奏的话，其实是这个时候我们要说一个概念，就是说古典音乐的话，我们要分一个是室内乐，一个是一般的交响乐。什么区别呢？室内乐的话人会比较少，像我们一般说的话，独奏、2重奏、3重奏、4重奏，包括5重奏、8重奏，这都算室内乐。交响乐的话会更多，相当于是它是一个更大的群体，20人以上、30人以上的一个群体。初学者或者是一般来说，交响曲的话听起来更加过瘾，因为它本身音量比较宏大，它本身更容易吸引人。但是要说品味，要说境界，还是室内乐最高，因为它的这个乐器之间比较少。这个其实对作曲家考验也很高，因为只有好作曲家他才能写出好的室内乐作品，让4个像这个提琴啊，或者是让钢琴和小提琴之间可以进行更好的这个交流。贝多芬他晚年写了大量的弦乐四重奏，这个可以说是他晚年最高的这个水平代表。他之后其实像舒伯特呀等等，很多人都开始去大量创作室内乐，而之前室内乐的话并不是很流行的。所以说，其实就是作曲家们他们技术的不断提高，他们自我表达的欲望不断强烈，他们不断的去找最适合自己表达的方法去表达自己的想法，然后去找自己的趋势。这里还要提一下，就是说，像为什么就是说这个室内乐我们一般觉得更难演奏的，这个境界更高，是因为这也是跟调性有关系。因为当整个乐团演奏一个交响曲的时候，它必须是按照12平均律去对这个调性。而如果室内乐这几个提琴、2小提琴、一个中提、一个大提去演奏的话，它们之间其实就因为小提琴它不像钢琴，钢琴是你只能按照某一个固定的频率去演奏这个音。而小提琴，你可以通过你的弓弦、你的手的位置去微调这个音的频率。这个其实涉及到很多调性上的问题，这个其实在技术上更加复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懂行人会更偏好这个室内乐，因为它技术上必须要比交响曲更加高一些。好，在这个贝多芬之后，紧接着就是舒伯特。舒伯特是非常崇拜贝多芬这个人。舒伯特他也是写交响曲，他写了一共9部交响曲。当然他其实这个其实9个舒伯特交响曲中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后来，他还创作了很多这个艺术歌曲、宫之旅等等，当时的艺术歌曲就是跟民间的民俗歌曲相对应。艺术歌曲就是说，其实题材上跟民间的这种唱的音乐没有太大本质上区别，也就是有人在唱，通过尾声来唱，然后有钢琴或者小提琴伴奏。或者乐队伴奏，但是呢，它的艺术境界就是会更高，然后会更加跟民间的这种通俗的这种舞曲风格的或者这种一般的风格的作品不太一样。
舒伯特他也是创作了很多弦乐四重奏。他是典型的这个浪漫主义代表人物之一。我们之前没有说这个浪漫主义和古典主义的区别是，贝多芬他早期他是师从海顿，他是第一、第二交响曲还是比较明显的海顿的这个烙印。他从第三交响曲英雄开始，他开始有自己的明确的风格。我们说这个古典主义和浪漫主义的分野，一个是他在音乐的长短上有很大变化。贝多芬的第三交响曲它长度是40分钟，这个当时是非常少，是从来没有过的。因为之前贝多芬莫扎特时期、海顿时期的交响曲的话，就是一个乐章基本上7、8分钟左右，整个交响曲下来20分钟、30分钟。到了贝多芬，他把这个乐章完全的，就是整个长度完全扩大。就他在技法上，他是运用了很多新的和声，然后打破了过去的一些规范，然后在曲式上有所突破。所以说，他相当于是在突破了这个古典主义的这种曲式上的束缚，然后可以更加的利用这种曲式去表达自己，而不是把自己套在这个曲式之中。所以我们说贝多芬他是这个浪漫主义的开创者。然后舒伯特，我们就可以听到他在这个个人表现上，他从整个风格上，已经跟之前莫扎特呀、海顿已经很不一样了。所以说他也是这个典型的浪漫主义。我们再往后有舒曼。舒曼的话，大家可能都听说过舒曼的很多故事，他晚期他的精神疾病啊，包括他追这个 Clara 他的那个未婚妻，后来他追上他那个妻子啊，之间有很多浪漫的故事。他也是这个浪漫主义的代表人物，放一段他的音乐。这是一小段那个舒曼钢琴作品《阿拉伯舞曲》的第一部分。其实我们通过这个作品也可以看到，就是这个古典音乐它不仅仅是吸取了民间的很多旋律，它也是吸取，它在不断的去主动的去吸取不同的文明、不同的文化等的旋律。像
这一段舞，这个舒曼采用了阿拉伯的这种风格。像之前早期的话，像这个莫拉特和贝多芬，他们都有自己的土耳其进行曲，他们都有自己的这个异国风情的作品。再往之前，像莫拉特，他当时也是有这个埃及风格的作品啊等等。再往后的话，像这个弗拉姆斯，他会写这个匈牙利舞曲等等，就是包括像普契尼，他会写这个歌剧，写蝴蝶夫人，写中国的这个图兰朵，就是他是这个其实也是跟西方当时这个社会的这种风气和这种人们的思想关系。就当时西方正在扩张，殖民主义扩张，然后人们不断向世界去开发、去探索，然后也是不断的将世界各个地方的这种文明啊、文化呀，想办法去融入到自己的文化之中。所以说，这也是这个古典音乐的社会意义，不仅仅是欣赏意义。然后威尔第，我们之前说了很多都是德奥系的，都是这个我们正统的这种古典音乐的人物。但是其实，在意大利的话，这个古典音乐更多是以歌剧而流行。我们都知道，意大利的歌剧是非常非常有名的，有威尔第啊、普契尼啊，还有罗西尼啊等等。威尔第的话，他是创作了大量的歌剧，这里放一个他的选段。当时的话，歌剧是更加通俗、更加浅显的娱乐手段，因为让观众去听音乐会等等，音乐会这种东西更加偏学术气一些。一般的听众如果真是要去听这种所谓的这种高层次的音乐的话，还是喜欢看这种歌剧等等，就是这种因为比较更加好理解。台上有人在表演，有人在唱，然后有剧情等等。当时的古典音乐礼仪其实跟我们之后知道的古典音乐礼仪是很大不一样的。在这里我可以放一段电影《莫拉特传》中的一小段插件。这个是选自这个电影《莫拉特传》，是1984年的奥斯卡最佳电影。那个时候的礼仪跟我们现在认为的古典音乐礼仪并不太一样。像我们现在一般的话，如果去听音乐会，首先肯定是要关灯，灯肯定是不会亮的。其次就是对于掌声是有很严格的这个限制，
你们现在都知道，可能很多观众知道，就是听交响乐乐章之间不能鼓掌。这个东西其实并不是一个老传统，是一个新的传统，是20世纪的传统。在更早的时候，其实不仅是乐章之间可以鼓掌，而且在乐曲之间就可以鼓掌。莫扎特曾经他给他父亲写信的时候，他说，他当时是第31交响曲在巴黎首演，然后大获成功，然后观众们就是在这个乐曲之间鼓掌，而且不仅鼓掌，还可以要求去重演某一个乐章。就是说那个时候其实整个礼仪不像现在这么死板这么严格。那为什么像我们现在的这个看这个古典音乐、看歌剧的礼仪是这样的？这其实是20世纪托斯卡尼音乐这个歌剧改革之后这个产生的。就是说因为在20世纪之前，就是19世纪末的话，那个时候剧院的很多剧院的这个观众素质比较差，然后整个观影的这个效果很差。因为灯又开着，很多人聊天有点吃瓜子，然后很多时候台上唱什么都听不清，所以说这也是之后的这个艺术家们把这个艺术相当于层面抬得更高，然后去限制观众的一些行为，然后让这个更加高雅一些，更加礼仪规范一些。但是呢，这个不可避免的就是跟这个更广泛的观众进行了就是有一定脱节。像我们目前也知道，看什么通俗音乐，就是看音乐剧或者说是听流行音乐会，完全是不会受这种礼仪限制。其实，在那个时候，19世纪、18世纪之前，也没有这种限制。这个就是我们目前的礼仪是当今的礼仪。好，瓦格纳的话是一位争议很多，但是也是一位很伟大的一个人物。当然他算是这个继承了这个歌剧传统，就是说，他是德国人，他是很典型的德国人。他创作的歌剧并不是很多，但是他有非常狂热的粉丝，非常狂热爱好者。他本人的作曲技巧的确非常高，他也写了很多这个我们现在都绝对熟悉的旋律，例如说那个婚礼的时候，婚礼的进行曲就是瓦格纳写的。然后这里我放一段另外的一段音乐。这段音乐其实我们现在听起来可能感觉跟我们之前听的古典音乐不太一样，区别在这好像更像电影配乐。这个其实有这个意思在里面，就是当时在古典音乐界其实是有很大的争论，争论就是双方代表人物，一个是瓦格纳，一个是勃拉姆斯。勃拉姆斯他其实是继承了这个贝多芬的传统，他就是说讲究这个音乐，讲究这个纯粹的音乐，就是音乐不要有什么文字啊，不要有什么提示啊，要纯粹靠音乐的美去带动、去引导这个观众去欣赏。而瓦格纳呢，他就是说，这个歌剧音乐本身是你可以通过多媒体这种多种渠道，通过唱啊，通过这个象征性的表现呀，去表现某种东西。当时他们两位争论非常激烈。